各位好，我是北投关渡客家歌谣班的指导老师温淑玲。那这位是我们的班长陈美华，谢谢大家。关渡客家歌谣班是85年开始成立的，那时候我很惶恐啊，因为客家话讲的不是很认真，讲的不是很好。阿爸阿妹客家人，但是呢，我这家不是讲的很好，因为平常使用的都不是客家话，所以对我来说压力很大。那所以后来我就跟他们说，那你们要教我啊，你们要指导我，所以我其实到这个关渡客家歌谣班是接受大家的指导。那老师呢，他跟我们教学非常认真，上课不会讲话。从温老师来之后，他教学非常认真。那我是觉得说，班上同学来上课，不光是说学客家话，最重要的是说大家同学感情怎么样凝聚是最重要的。然后班上有很多的人才，让他们在他们这个专才之外，让他们可以发挥出来，这才是最重要的。所以我就是把所有的全部放任给他们自己去做，我从来不去管他们，但是他们每个人都在每个岗位上都做得很好，所以不是我的功劳，是同学每一个的功劳。大家对这个班非常的支持，非常的认同这个班，而且10几年感情大家都放不下。好，所以我的侧面的观察呢，关渡客家歌谣班啊，除了很认真的学习之外，那个班上的同学的感情很好。我们来准备教学的部分的分享，谢谢大家。好，我们台湾客家歌谣的3大调落山歌、山歌字、统平板。这是我们客家文化的最重要的精髓之一。那客家山歌又有被称为《诗经》遗风的天籁之音。在唐代到现在1000多年的历史，那主要流行在梅州等客家人聚集的地方。那客家山歌的基本结构就好像我们的7言律诗那一般就是4言4句、7言4句，那讲求押韵和即兴。那也融合我们客家人的文化啦、思想啦，还有生活在我们的歌曲里面。然后呢，那我一开始先讲老山歌。老山歌又有很多泰山歌，那以拉哆咪3个音主要可以做千变万化的这个变化。那一开始呢是在山上啊，那个我们的这个居民在种作的时候啊，然后在山上他就开始唱起来。那一开始在山上当然是没有什么所谓的乐器啊，没有什么钢琴啊，都会用清唱的方式来冲。我大概翻唱一下它是一板一眼，没有什么拍子，然后很自由的。好，腰痛上片满山崖，唔怕风雨返警察腰痛上片满山崖对一般人来说太高了所以我现在把它降。我在教学的时候就会把它降一个调下来。腰痛上片满山崖男生对他来说，这个 key 呢还是太高，就在降。这是我在教学的时候会去做一些改变。
山沟哈，经过了发展一段时间之后，它就从一板一眼的节拍，好，那演变成比较规律又活泼的一板三眼，就是我们这个音乐的术语叫4/4拍，好的山沟制。好，那基础音一样，也是拉哆咪3个音，可是呢，它的变化就变得比较多哈。我们来听听看一小段，好不好？好，来。有没有感觉散国字呢跟漏散国的感觉完全不一样，也是拉哆咪3个音，但是它可以有拍子不一样，它的音的结构内容差不多，但是它的整个变化节奏不一样后就变得很活泼，因为俺那散国字。偏半呢是从采茶系中主要的唱腔采茶腔经过改变改良出来以后的多种的不同的唱腔那平板是客家小调的前身也唱腔非常的丰富那不同前辈有不同的特色然后它的结构音已经发展到哆瑞咪嗦拉西就是本来的拉哆咪那加了好几个音上去所以它的音就变得很丰富好，我们也来唱一段偏板客家小调大概差不多20年前就已经有的那个国曲不是跟我们现在的流行歌曲又不一样。然后这种小调词曲是固定的词、固定的曲调那跟我们刚刚唱的那个落山沟字偏板很任意、很即兴的这种客家山沟腔用。那像石莲狗啦偏子狗、四瓣毛、渐发。初一折调那个头发开上山采茶瓜子调，这些呢都是属于客家小调的部分。紧刚呢，我们接下来呢要来唱，跟同学一起来唱《瓜子吟》，好不好？好，那我们把课本打开。好，各位同学，现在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唱《瓜子吟》那我想从小郑这边开始，好不好？每一个人呢，就是念一段歌词好，来，请小郑开始。一盘瓜子333，树根包来手中藏。松松浓情歌，松松浓情歌，吃到瓜子连到我。师兄莫呀，得儿强啊，咿呀一都有，吃到瓜子连到我。好，梅花，对，接下去一条树根333，双手芙蓉哈没有弹，没有弹修得好，芙蓉修得妙。一心修来送情歌。好，接下去叶大哥。师兄莫呀，都强呀。都强啊，对。都强啊。
咿呀咿得哟，一心修来送情歌。很好，好来，一二六做节啊节节歌，送本情郎做同手。同手口中吹，琵琶书中弹，慢慢吹来，慢慢弹。一起念。师兄妹呀，得奖啊，得奖啊，咿呀咿得哟，慢慢吹来，慢慢弹。得有。好，我们接下来唱哦，哈，来唱《刮自己》，好不好？哈。好，来头尽量抬起来哈。一盘瓜子，上啊上是上，树根抱来手中藏，手中唱。松松浓情歌，松松浓情歌。好，我们今天到最后呢，有一个成果哈，那就是用《台北客家调》这首歌呢，由王新宝先生作词，然后陈伟如作曲。好，那这首歌呢，我很喜欢它，就是它流行音乐，然后再结合我们的这个山歌的元素，哈，把传统跟流行结合在一起。那我们用一开始用对唱的方式，后面用合唱的方式来呈现这一首歌《台北客家调》。
对，音乐可以大声一点。弹起来。终于要下课，开心一点。来。台北客家音亮亮嘅勇气，是茶颜料花无语，茶山水田几十里，为发扬家己文化有中心。多抬起来，多抬起来哈。水彩哟烟那来哦，发不了来音呐。不拿高一点，不拿高哈。痛痛在心田，山歌永远甜，满眼老年养神仙，火中占有一明天，中好传千年，好感喜乐园。茶山流水那天咯，一丝流音呐。台北新合中，台北新合中，人情相恋真情不会断。台北新故乡，台北新故乡，香火相传会开有民安。对，这样打。你们没有带这个吗？这边会打架，但是太急了啦。哦。台北客家音亮亮嘅勇气，水茶颜料花不尽，茶山水田几十里，为发扬家己文化有中心。把音流来到啊耶喽，养生流来显呐。痛痛在心田，山歌永远甜，满眼老年养神仙，火中占有一明天，种好传千年，好感喜乐园。火中流来赞呐用啊，一名流来显呐。台北新合中，台北新合中，人情相恋真情不会断。台北新故乡，台北新故乡，香火相传会开有民安。台北新合中，人情相恋真